顶流女星柳如烟的演唱会，我被抽取为幸运观众，能实现一个愿望。我接过麦，对台上礼貌问道：“你好，结婚吗？”主持人想出声解围，却被柳如烟制止。她神色淡淡，耳根却红透了。结婚不行，不过我可以先跟你谈个恋爱什么的。今天是顶流歌手柳如烟的演唱会，兄弟是她的头号粉丝，非要拉着我陪她去看。进场落座后，看着四周嘈杂的人山人海，我不适应的搓了搓胳膊，这人也太多了吧。兄弟兴奋的从包里拿出应援棒，并递给我一个，与有容焉的说：“要相信顶流的影响力。”而且刘宝之前在微博上透露，这次演唱会将抽取一个幸运观众，满足任意愿望，哪个粉丝能不心动？啥？任意愿望？作为一个不追星且不关注娱乐圈的人，我对柳如烟没有一点了解，只觉得这是他团队为了上座率才弄的噱头，忍不住轻笑着说：“要是那人说想和他结婚，他难道也会同意吗？”兄弟噎住，应该不能吧？其实我也好奇这个问题，要是真抽到咱俩其中一个的话，咱试试。行啊，反正也不会真的被抽到，不是吗？体育馆内灯光暗下，舞台中央的女人仿佛自带光源，往那一站，让人目光不自觉地追逐着她。长相太出彩了，她已经连着唱了好几首歌，气息仍旧平稳，不论是高音还是低音都游刃有余。我暗暗啧舌，果然能成为顶流是有道理的，这已经不单纯是老天爷赏饭吃了，而是直接掀桌子把饭劈头盖脸浇他一身。兄弟闪着星星眼做捧心状，太美了，要是能和他谈恋爱，让我开豪车住别墅我都愿意。我斜睨了他一眼，可别让你女朋友听到这话，不然他肯定会连夜坐车来看你。一首情歌终了，柳如烟没有卖关子，直接对着观众细说，接下来随机抽取一位幸运观众，满足一个愿望。话音刚落，全场沸腾，兄弟也忍不住呐喊。拧眉死死盯着大屏幕，那上面闪过一张张脸却始终没有定格。大概全场最淡定的人就是我了，怎么可能真的被抽到，肯定早就安排好托。这些人可真单纯，真以为娱乐圈那些人竟能那么大方。还没等我在心里吐槽完，周围突然炸起前所未有的尖叫，其中不乏失望的叹息。兄弟一边疯狂摇晃我，一边指着大屏幕惊呼：“博达，是你！”我猛地抬头，赫然在巨大的屏幕上看到了自己的脸。靠，竟然没内幕！博达，记得问咱俩刚才说好的问题。起身前，兄弟小声对我说。我拿着麦，顿感骑虎难下，久久没法开口。柳如烟身边的主持人见状鼓励我：“这位粉丝，你有什么愿望？没关系，大胆说出来，偶像帮你实现。”周围的人也开始不耐烦的催促。我抿了抿唇，脑子一热，对着台上说道：“你好，柳如烟，结婚吗？”偌大的体育馆霎时安静，所有人震惊的盯着我。片刻，窃窃私语清晰的传进我的耳朵：“什么呀？追星不摘星，他也太贪心了吧！就是，怎么可能会答应？做梦吧，还不如抽我呢。”我的愿望很简单，只想和柳如烟谈一周恋爱。兄弟听不下去了，愤愤的朝那几个人喊：“柳如烟还没说话呢，你们气个什么劲儿？有能耐你们也被抽中了！”遭了几个白眼后，台上的人终于有反应了。主持人扯出一抹官方的笑，出来打圆场：“这位粉丝，愿望必须是偶像能力范围内的啊，你这个恐怕……”没等他说完，一直静默的柳如烟伸手打断了他。他定定望着我的方向，眉眼带笑，语气却十分淡然：“结婚不行。”数万粉丝顿时松了口气，可紧接着又听到他们的偶像说：“但是我可以先和你谈个恋爱什么的。”工作人员：“我男朋友的位置太远了，请把他和他的朋友请到 VIP 那场座位，谢谢。”万脸懵逼， VIP 座位离舞台很近，我像个木头人一样坐在那，连该做出什么表情都不知道。季先生，喝果汁。工作人员递给我一杯果汁，态度十分恭敬友好。我不自在地道了声谢，然后突然反应过来：“等等，他叫我季先生，可是我有说过我姓什么吗？”台上的柳如烟仍在唱歌，近看这女人更好看了，从头到脚挑不出一点瑕疵，再加上她时不时看向我，与我对视上的时候还会做些小动作，比如眨眨眼睛、勾勾唇角，眼角眉梢仿佛带着浅浅的钩子，迷人极了。我哪见过这阵仗啊，索性别过视线不去看。结果身边的兄弟突然尖叫，大力拍我肩膀：“他过来了，他过来了。”我僵硬的回过头，柳如烟已经下了台阶走到了我面前，她歪着头，含笑的眸子看着我，而唱到的歌词刚好是 Your wishes have become reality， 你的愿望成为了现实。此时的我和柳如烟像极了柳下惠与绝世大美人，任由美人在妖娆妩媚，本柳下惠不光坐怀不乱，甚至有种想逃的冲动。然后我就真逃了，一路风驰电掣的回了家。我仍有种活在梦里的不真实感，缓了好一会儿，掏出手机点开浏览器搜索关键词柳如烟妹粉，还真有几条相关新闻，但标题跟我预想的迥然不同。扒一扒娱乐圈从不妹粉的明星们，宠粉但不妹粉，盘点那些有原则的艺人，靠实力说话，顶流明星成长记，每条柳如烟都赫然在列，而且都举出了不容辩驳的相关事例。我懵了，这里面的和我今天看到的是同一个人，我看到的柳如烟分明是一只花枝招展开着屏的孔雀。一路刷到下面，有一条格格不入的标题映入眼帘：震惊，某 L 姓女歌手被娱乐公司 W 姓大佬盯上，女歌手抵死不从，大佬偏执成疾，静欲看后续请下载星号了。什么呀，一股浓浓的营销号味，我索性丢下手机不看了。其实也没必要那么纠结，说不定柳如烟只是担心他已经夸下了任意愿望的海口，拒绝的话会落人口实，所以才发生今天这一出的。估计我这一逃，他也安心不少。这么想着，我心情豁然开朗，果断上床睡觉了。第二天，我被一声接着一声的手机铃声吵醒，接通后，电话那头的兄弟火急火燎的喊：“博达，快看柳如烟微博！”我倏地睁开眼睛，瞌睡瞬间清醒，用最快的速度找到柳如烟微博，然后就看到他十分钟前发的一条：“介绍一下，我男朋友 at
是土特产代购，那个账号我早800年就不用了，当时是实在不知道起什么名字，脑子一抽就起了个震。这妮子从哪翻出来的呀？点赞数和转发数正以骇人的速度持续增长，很快柳如烟恋情的词条登上了热搜第一，后面还跟着个火红的豹子，评论里个说个的，路人在笑我的网名，粉丝在哀嚎为什么抽到的不是自己，还有小部分人在打听我的身份，而那个早就被我弃掉的账号已经涨粉几十万了，我人都傻了。兄弟叹了口气，这世界真神奇，我兄弟竟然成了我女神老公，何止是神奇，都特么有点玄幻了。我咽了咽口水，没敢吭声。紧接着兄弟质疑升起，我答，你和柳如烟之前真的不认识吗？我笃定地说，当然，我要是认识的话会瞒着你吗？柳如烟那种级别的女生，任谁见过都不会忘吧？我确实没印象。这时我微信蹦出了一条新的好友申请，名字是柳如烟。我急忙和兄弟挂断了电话，直接点了添加，然后便开始边措辞边打字。与此同时，对方也一直显示正在输入中，断断续续删删减减，一直没有发出来。最后我手速略胜一筹，先发了出去。柳如烟，对不起，我其实不是你的粉丝，我知道你是迫于无奈才答应的。这样吧，我去网上澄清一下，然后这件事情就此结束，你看怎么样？我觉得柳如烟会同意的，这样最起码她不会平白无故多一个素昧平生的男朋友。可柳如烟静默了一瞬，很快回道，可是我刚公开恋情就失恋，会成为大家的笑柄的，你忍心看我被群嘲吗？猫猫哭泣 JPG， 我无语凝噎，是错觉吗？怎么有种被道德绑架了的感觉？但是他说的也在理，纪伯达呀纪伯达，人家说了任意愿望那就是任意愿望，你为什么非不信邪呢？这回理亏了吧。柳如烟工作很忙，演唱会刚结束便马不停蹄的去了国外给新歌的 MV 采景，期间我们没什么联系，只是朋友圈经常被他刷屏，各种美照各种秀身材。我虽然没去澄清乌龙恋情，但也逐渐抛之脑后，只要我上网够少，生活就还是岁月静好。一周后，这天我照常画完稿子在沙发上躺尸，却突然收到了柳如烟的消息，纪伯达，我回国了，你有空吗？有一家餐厅超级好吃，我们一起去吃吧。我沉思几秒，拒绝的托词还没整理好，就看到他紧接着又说，我们公开恋情后一次都没同框过，已经有人说我在炒作了，骂的可难听了，小狗哭泣 JPG， 我算是明白了，这人每次都能精准拿捏我心虚的点，没办法，事情因我口嗨而起。好吧，我下楼时，柳如烟的车已经在楼下等着了，她身体放松的倚在流畅的跑车车身上，完美的身材勾勒出诱人的曲线，看到我的身影，她灿然一笑，替我拉开了副驾驶的车门。我有片刻吃醋，你今天穿的？柳如烟疑惑的看了看自己，是不好看吗？不是，太好看了，一袭纯白的长裙衬得她整个人愈发清纯动人，打眼一瞟，美的都有点刺眼了。跟她一比，我身上这从衣柜里随便扯出来的棉质 T 恤实在是拿不出手。柳如烟像是看出了我的心思，她眨巴眨巴眼睛说，如果是你在等我的话，我会立马来接你的。可恶，被她聊到了。我和柳如烟到了餐厅，等上菜的间隙闲聊了起来，当然大部分是她在说我在听。柳如烟性格有些跳脱，时不时会蹦出几句让人忍俊不禁的话，很难让人心生反感。正当她说道，鸭嘴兽既能下蛋又能产奶，是自然界为数不多能自己制造蛋挞的生物时，一个大约27、28岁的男人朝我们走了过来。他在柳如烟身边站定，拿烟的手搭上柳如烟的肩膀，俯身低声问，今晚跟不跟我回去？柳如烟嘴角的笑容瞬间消失，扭头用强调的语气说，王总，我脱单了。脱单两个字被他咬得极重，男人愣了一秒，朝我礼貌一笑转身走了。我面上一片平静，心里却惊涛骇浪，脑中不受控制的浮现出之前无意间看到过的标题，震惊，某 L 姓女歌手被娱乐公司 W 姓大佬盯上，女歌手抵死不从，大佬偏执成疾，姓 L 姓女歌手 W 姓大佬。难道说我寻了个上卫生间的理由？掏出手机重新搜索到那条新闻，下载 APP 仔细看了起来，结果越看越心惊，这妥妥是小说里常常出现的变态且不择手段财阀 X 貌美坚强独立娱乐圈小白花，把财阀的穷追猛打，软硬兼施，威逼利诱，写得有鼻子有眼，让人不信都不行，更是把小白花的坚贞不屈百折不挠写得洋洋洒洒淋漓尽致。再结合着两人刚刚的对话，我悟了，最近王总的攻势愈发猛烈，柳如烟不想屈服于资本家的淫威，但又不堪其扰，于是顺水推舟答应了我的愿望，想借这段高调且众所周知的恋情来摆脱他的纠缠。我这个人最大的特点就是同情心泛滥，而且共情心也强的一批，光看那些文字描述气得够呛，万恶的资本家还敢再变态一点吗？想不到柳如烟灿烂笑容的背后竟隐藏着这样的苦恼，太惨了，你还好吗？见我久久没回去，柳如烟在微信上关切地问道。我关掉手机搓了把脸，迈着沉重的步伐回了座位。柳如烟，女人抬头看我，那张原本绝美娇艳的脸蛋现在在我眼里有种脆弱的坚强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以后你出门方便的话就叫上我吧，这就算是默认了柳如烟对我的利用。柳如烟怔忡片刻，惊喜道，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其后的半个月，柳如烟每天带我去各种高级餐厅吃饭，而且她从不管身后跟拍的狗仔和记者，高调的不得了。这天她仿佛终于想起来自己的本职工作，我答，下午我有个节目要录，你要不要去？我看了看自己画到一半的稿子，纠结住了，虽然前几天没碰到王总，但难保今天不会碰到。想到这，我依依不舍地放下了笔，去到了拍摄基地。柳如烟把我安置在后台，紧接着便被导演一嗓子叫走了。后台人很多，柳如烟一走，他们就明目张胆地打量着我，议论声也不再压低，他就是柳如烟演唱会上的那个幸运粉丝啊。是呗，柳如烟现在到哪都带着他，长得确实挺帅的，但在圈子里这样的也不是没有，怎么偏偏看上他一个路人了？谁知道呢？我有些不耐烦，他们这是把我当成动物园的猴了，评头论足的。豁然起身走了出去，外面果然清静多了，一路溜达到一条安静的走廊，正巧碰到了刚谈完事从导演休息室出来的柳如烟，他以为我是特地来找他的，快步迎了上来。我答，没等他说完，我一把将他推到墙边，搂住他的腰，脑袋凑了上去，两个人身体贴得极近，心跳声都听得无比清晰。柳如烟的心跳为什么跳得那么快我不知道，但我是因为紧张。就在上一秒，我清晰地看到走廊的尽头有一道熟悉的身影正往这边走来。
来，赫然是王总，竟然真的碰上了。柳如烟怔怔的低头与我对视，鼻尖之间只相距不到一厘米，呼吸喷在我的脸上，引起一片湿润的灼热。他红着脸娇羞的小声说：“你这是？”我用同样的音量回道：“嘘，别说话。”那一声声皮鞋触碰地面的声音逐渐近了。我和柳如烟的姿势从他的角度看，就像是真的在接吻。我刚刚脑子一热就做出了这个动作，但愿这能让王总对柳如烟彻底死心。突然，我蓦地睁大了眸子，震惊的看着骤然贴上来的女人。她双手搂着我脖子，眼睛没有闭紧，微微睁着与我对视。草莓微甜的味道蔓延至我的口腔，那条柔软的舌声色又热情探索着，时不时发出滋滋的水声，听起来暧昧极了。靠，她竟然来真的！忍到男人的背影消失在走廊的拐弯处，我用力推开柳如烟：“你干什么呢？”柳如烟脸颊微红，眸子里水光潋滟，迷茫的说：“你突然搂住我，难道不是想啥？”我把她揣兜里，她把哥揣兜里是吧？我那是看见王总过来才好心帮你演戏。此言一出，柳如烟愣了：“什么？别装了，我都知道了。”我把那条新闻翻出来递到她面前：“你想借恋情脱离他的纠缠，不是吗？”柳如烟接过手机，越看眉头皱得越紧，最后脸都黑得冒亮了。她悠悠开口：“所以这段时间我每次约你都赴约，是为了配合我，对吗？”我坦诚的点头。柳如烟沉默了半晌，她突然很轻的笑了一声，随即恢复正色，眼神坚定道：“对，就是你猜的这样，请务必拯救我于水火。”拜托了。想起柳如烟的遭遇，我气已经消了，抿唇点了点头：“我会的，反正我不靠娱乐圈吃饭，他一个娱乐公司老总，手再长也伸不到我头上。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总能碰上王总，吃饭的时候能碰到，录节目的时候能碰到，就连我陪柳如烟去超市买瓶水都能碰到。”又一次偶遇后，我拉着柳如烟的手，将自己的疑惑问了出来：“为什么这段时间他出现的频率这么高？堂堂一个老总那么闲的吗？”柳如烟目光追随着我垂在身侧的手，唇角勾起一抹转瞬即逝的弧度：“他最近一直堵我。”我愤愤不平：“他怎么贼心不死呢？”柳如烟欲言又止的说：“所以只能继续拜托你。”我叹了口气，上下扫了一眼柳如烟。网友们经常呼喊着：“长了柳如烟那张脸还会有什么烦恼呢？”可他们不知道，烦恼大了。你放心，只要是我能力范围内的，我都会帮。柳如烟憋得嘴角直抽搐，最后还是笑了出来：“你人还怪好练。”经过这两个月的朝夕相处，我和柳如烟快速熟络起来，已经是很好的朋友了。我成天窝在家里画稿，朋友本就不多，能成为很好的更是少之又少。所以他今天打电话说有个节目他需要男搭档，让我救场，我直接就同意了。然而到了地方，我才后知后觉的反应过来，这是当恋综情侣来的节目，你叫我来干什么？柳如烟面上没有半点不自在，理所应当的说：“咱俩也是情侣啊。”我恍然大悟的点头：“对了，在别人眼里，我俩可不就是情侣吗？”拍摄地点在一个环境优美的小村庄，除了我和柳如烟，节目组还邀请了三组嘉宾：当红女星江庭雪和影帝楚尘，还有一对中年夫妻，因戏结缘，结婚多年，感情甚笃；最后一对是刚出道不久的新人，两人拍摄的网剧爆火，是当下热门的荧幕 CP。几组嘉宾相互打了招呼后，导演开始介绍任务环节了。现在是中午十一点，截至十二点，你们要自己解决午饭。大家往左看，那条河里有鱼有虾，还有节目组提前放好的隐藏奖励，能拿到多少就看你们自己了。节目全程采取直播的模式，那么事不宜迟，现在就开始吧。换上背带防水裤，嘉宾们陆陆续续下水了。这里远离城市，河水深到大腿，却仍清澈见底。我撸起袖子准备大干一场。如烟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他思索两秒，想吃鲍鱼，算了，我还是自己看着抓吧。说罢，我一动不动，目光冷锐的注视着脚边游过来的鱼。突然，我猛地伸出手掐了上去，一条大鱼就这样在我手里捏着。如烟，看大鱼！他循声抬起头，见状不甘示弱的说道：“你这算什么？我也能，看我的！”说着便将手伸进了水里，摸呀摸，摸出了一团水草，果断丢掉，继续摸。哎，这回肯定对了，还在动吗？他快速掏出水面，然后就和手里的癞蛤蟆四目相对了。柳如烟顿时吓得头发都快竖起来了，一把扔掉，慌不择路的就要跑，差点被脚下的石头绊倒。我在身后一把拦腰将他扶住：“别怕，有我在呢。”我轻声安慰，但惊魂未定的他仍急促呼吸着：“河里青蛙很多，我送你上岸。”说完，我单手把他抱起，稳稳当当的将他送回了岸边。将他放下后，我伸手揉了把他的发顶：“我负责抓，你负责看好他们，一会一起吃午饭。”我和其他嘉宾又在河里摸索了一阵，很快，导演那边吹响了时间到的哨声，嘉宾都上了岸，齐齐把竹篓放到地上，摄像头一扫，高低立现。我和楚晨抓的最多，有鱼有河虾，还有几袋被防水布包裹的隐藏奖励。中年夫妻稍差一点，但也不少，最少的是年轻小情侣。这俩人光顾着打水仗了，竹篓里面空空如也，看着都寒碜。导演让工作人员把鱼虾拿去加工，然后说隐藏奖励的数量关系到你们今天的住所。柳如烟组拿到的最多，请上前来。在柳如烟开心的笑容下，我俩一起走了过去，接过导演递来的卡片，打开一看，瞬间笑了，上面写着两层小洋楼。原本还担心要和柳如烟住一间房，这下好了，我俩一人一层都行。柳如烟见我那么开心，也笑着凑过来看，然后脸瞬间垮了。靠，早知道就少拿点了。我没听清柳如烟的这句嘀咕，因为不远处响起了年轻小情侣的哀嚎：“小木屋，这也太草率了吧！里面只摆了一张床，剩下什么家具都没有。给我看看。”哎呀，确实是这样吧？我跟你们换，你们住洋楼，我们住木屋。我猛地回头，这才发现柳如烟不知道什么时候凑过去了，颇为仗义的把小洋楼的卡片递了过去，然后喜滋滋的把小木屋收入囊中，还活像捡了个大便宜似的。柳如烟，你这……镜头正照着我，一个急刹车把二百五几个字咽了回去，憋得脸都绿了。柳如烟急忙安抚我：“他们是新人，我是前辈，理应照顾他们一下。而且你看，这小木屋有通向房顶的梯子，晚上可以看星星的。”哎，
还真是，再次被他三言两语给拿捏住了。我点点头，好吧。吃过了饭，外面突然下起了雨，原定的任务只能取消，但直播还是要继续的。于是我们便从室外转移到室内，做一些简单的游戏，例如谁是卧底。第一轮我抽到的词汇是葬了。江庭雪率先开始描述，他比较保守，说的是每个人都要经历这个，或早或晚。众人皆表示赞同的点头，纷纷按顺序描述，但也都很保守。比如去参加这个的人，一定是带着某种情绪去的。这个现场会有很多话，我前几天刚参加过一个前辈的这个。最后一个是柳如烟，他信心十足的哼笑一声，看那样子应该是已经确定自己不是卧底了，毫无顾忌的开始描述起来。咱们其中已经有人办过这个，还有一对即将办这个。我希望我和纪伯达也能紧随其后，尽早办了。这回不只是五双眼睛看向他了，而是满屋的人都看向他。楚尘，你没问，你在说什么屁话？我也干笑着朝柳如烟摆手，我就不跟你凑这个热闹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柳如烟白了楚尘一眼，然后扭头不解的问我，我自己哪能办？你得和我一起啊！你想象一下，我们穿着定制的服装，流程结束后，在亲友含着眼泪的注视下被送进只属于我们的空间，从此再也不分开了，难道不好吗？我宁愿相信他是智障，都不相信他是卧底。这描述的也太有画面了，我他喵都快听见唢呐声了。争论半天，这回是导演看不下去了，公布了正确答案，柳如烟是卧底，词汇婚礼，其他人词汇是葬礼。游戏玩了很久，结束时所有人都笑得腿直哆嗦，直呼这节目来得值。小组排名不出意料，我和柳如烟垫底，比分和第一名的楚尘江庭雪相差108000里，可以说是毫无默契可言了。导演马后炮，这才说最后一组有惩罚。我有些不好的预感，神，什么惩罚？公主抱50个蹲起。我回头看身后紧挨着的柳如烟，她也正在垂眸看我，唇角勾着一丝羞涩的笑，但却没有半点不情愿的样子。下一秒，导演抬手对她比了个 OK 的手势。不等我反应，柳如烟一把搂着我脖子扑进我怀里，无奈我只能将她腾空抱起。虽说柳如烟有100斤的体重，但在我这就好像如同棉花一样，丝毫不费力。我正正盯着她埋在我怀里的侧脸，这距离好近，近到她脸上每一寸皮肤我都能看得一清二楚，微红的脸蛋，吹弹可破的肌肤，每一处都完美的无可挑剔。我的手臂横在她后背和腿弯，膝盖一弯蹲了下去，站起来，再重复，连着做了20几个，大气都没喘一下。今天开心吗？我贴着她的耳廓轻声问。只见那一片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慢慢变红，短短几秒，我感觉她整张脸都变胖了。她抿唇轻轻点头，随即又补了一句，开心。我笑了笑，蹲起的速度更加快速，50个蹲起很快达成了。我站稳身子，将她慢慢放下。做完惩罚，嘉宾们对着摄像头挨个说了几句结束。今天的录制就结束了。天已经黑透，宁静的村庄没有城市夜晚的喧嚣，四下无人时只能听见一阵一阵的蛐蛐叫。气温很舒服，是熬过了白天的烈日炎炎才终于盼到的清凉，连风都是柔和清透的。我和柳如烟慢悠悠往小木屋走，我低头盯着脚下，脑中思绪万千，连小拇指被柳如烟勾住了都没注意到。伯达，我们去看星星吧。我回过神，这才发现小拇指正被柳如烟勾着，察觉到我的目光，柳如烟讪讪的松开手，徒劳的解释道，这太黑了，我有点害怕。我忍不住笑了笑，连连点头称是，下一秒将掌心摊开递到了他面前，确实挺暗的，那就牵着吧。柳如烟愣住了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我的手，半晌他缓缓握了上来，这是第一次没有因为王总这个由头而牵手，不知道是谁的汗水沾湿了相连的掌心。我们默契的没有说话，只是越握越牢，直至十指相扣上了屋顶。我惊喜的发现地面竟然铺着一层软垫，节目组太贴心了吧。柳如烟敲了敲我的脑袋，别乱安功劳，是我贴心。我铺上垫子，我成大字摊在上面，望着星空没说话，这里好像离宇宙更近似的。星星不是零零散散的分布在天空上，而是聚成了大片的星海，浩瀚壮观。柳如烟在我身边躺下，和我一起望着夜空，我余光偷偷描绘着柳如烟的侧脸。2个月以前，我从没想过会和柳如烟这种人有这么深的交集，那时候她与我而言就像是天边云雨，也是不沾烟火气的抽象人物。但真正了解之后才发现，她只是个艺人职业的普通人，拨开了那层明星光环，她会开心，会难过，会烦恼，有七情六欲，也有烟火气，有流星。柳如烟指着天空打破了宁静，我们常年活在雾霭下，身在高压中，冷不丁见到颗流星都能激动得够呛。我急忙顺着她手指看过去，不禁感叹，很美，可是这流星为什么不灭，都从那边滑到这边了，好像是飞机。真相总是来得那么猝不及防，昨晚在屋顶看星星，我俩不知道什么时候就睡了过去。第二天早上我睁开眼，柳如烟已经洗漱完毕，坐在了屋檐边，拿着手机不知道在和谁视频。几点了？柳如烟回过头朝我露出一个好看的笑，简直是一大早最治愈的空气清新剂。7点，缓一会儿就起来洗漱吧，一会儿咱们要坐车回去了。我懒懒的点头，大脑还有点混沌，迷迷糊糊间听见柳如烟手机里的人问，刚刚说话的就是伯达吗？柳如烟干脆的承认，然后那头的人好像惊喜的叫了一声，然后说了什么我就没听清了，只知道下一秒柳如烟便走了过来，捂着听筒用气音问我，我妈想看看你，你愿意吗？不愿意的话，我打断她，长辈发话哪有拒绝的道理，手机给我吧。我从小就不知道怯场两个字怎么写，连数万人观看的综艺都陪她上了，还差被她妈看看吗？接过手机，屏幕里出现一个中年女人，面相柔和温婉，年纪40左右，笑容看起来十分亲切。她跟我聊了几句，无非是柳如烟对我好不好，改天和柳如烟回她家吃饭之类的。看来柳如烟并没有告诉她父母我俩不是真的在谈恋爱。临挂断电话时，我突然问道，阿姨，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？柳如烟的妈妈思索几秒，摇了摇头，没有吧，可我怎么觉得您那么面熟？话还没说完，一旁的柳如烟
烟猛地伸手抢走手机并按了挂断，一脸的惊魂未定。见他如此奇怪的反应，我脑中灵光一闪，刚刚愣是想不起来的东西瞬间清晰了。柳如烟，你妈妈和王总是什么关系？两人虽然一个40多，一个20多，一个温婉，一个明艳，但五官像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似的，天底下哪有这妖巧的事？柳如烟抿着唇不吭声。我气笑了，你要是不坦白，我可就自己猜了。柳如烟脸色还没缓过来，被刚才的变故吓得煞白，小心翼翼地瞟了我一眼。我说了你能不生气吗？我嘴上说着行，心里暗道不生气才怪，已经开始生气了。柳如烟这才放心地坦白道，她其实是我小舅，那条新闻写的不是我。我小舅那天问我跟不跟他回去，是家里见我迟迟不恋爱，给我安排了相亲，所以我才会强调我已经脱单了。至于为什么撞姓名首字母了，我也没想到会这妖巧，所以我竟然把他的小舅认成了想泡他的变态财阀，太荒谬了吧！我有种被人当头砸了一棒的头晕目眩感，咬牙切齿地问道：“那你后来为什么不纠正我的误解，还助纣为虐？因为我需要和你相处的机会，和我相处的机会。”我有些没反应过来，什么？柳如烟定定地看着我，清澈的眸子里满是我的倒影。我答：“你还看不出来吗？我喜欢你，你大概不知道。如果那天换做任何一个人向我喊结婚吗，我都不会答应。但那是你，只有你。之前没有纠正你的误解，我向你道歉。你说我装可怜也好，说我利用你的同情也罢，但我都是为了能和你多相处，这样才能有机会让你也喜欢上我。因为那档恋综，我和柳如烟多了很多 CP 粉，他们每天去柳如烟的评论区呼喊着，能不能和博达多上点节目呀？你俩看起来好般配，公主抱什么的也太宠了吧？什么时候结婚？随200。我一开始以为你俩这段恋情是炒作呢，现在看来，赶快结婚。我重重的叹了口气。他们哪里知道，我和柳如烟都已经几天没联系了。那天他向我告完白，我问他为什么喜欢我，我们真的早就认识吗？柳如烟没有回答，只说过几天会让我知道的。我没继续追问，下了节目组的车就直接回家了。然后柳如烟这几天就没再联系我，像消失了一样，网上都没看到有他的行踪。这几天我想明白了很多，我就像是一只被温水煮着的青蛙。柳如烟借着愿望这个契机，一点一点的蚕食我的心理防线，一步一步重新给我和他的关系定义，最终彻底进入了我的生活。这法子缺德但有用。就算我听到王杰是他小舅时，虽然有被欺骗的愤怒，但也有庆幸，庆幸柳如烟并没有遭遇什么公司老总的死缠烂打。意识到自己这个想法，我知道自己已经栽了。说来好笑，柳如烟明明害怕青蛙的，怎么现在反倒喜欢上我这只青蛙呢？思绪回笼，我看着手中完成一半的画稿，恨铁不成钢的捶了捶脑袋，怎么又把五官画成柳如烟了？正巧这时手机响了，我索性不画了，看也没看便接了起来。电话那头响起熟悉的女声，我打开电视，调到21台，我怔了一秒，下意识照做，很快屏幕上出现一张熟悉的容颜，赫然是几天没见的柳如烟。她没什么变化，还是那般美艳动人，眸子直直的望过来，像是在通过屏幕与我对视。这一刻我奇异的懂了她的想法，一开始在所有人眼里，我俩的位置是不平等的，她肯和我在一起更像一种施舍，而柳如烟现在想通过直播告诉所有人，她是甘之如饴，求之不得。下一秒，她轻启薄唇，甜美的声音从手机听筒和电视音响同时传进我的耳朵。我答，我确实早就认识你了，我本不愿意让你知道的，因为那段日子实在是黑历史，有损你心中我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形象，但你想知道，我就说给你听。她缓缓说了起来，原来我们曾上过同一所高中，高二时柳如烟生了一场病，吃的药里还有激素，像吹气球似的快速胖了起来，人也变得很自卑。同一年，我作为交换生转进了柳如烟的学校，就在她隔壁班。如果要形容一下见到你第一眼时的感觉，那就是周围人都暗淡了许多。她觉得那时候的我是最好的我，她却不是最好的她，所以不敢表白，只能先努力减肥。可惜时间不等人，一年的交换时间很快到了，我回了原本的学校，并和所有人断了联系。大概年少的暗恋总是无疾而终，她虽然失落，但只能把这份感情放进了心底，按着自己的步调考大学，继续减肥。毕业后进入了娱乐圈，可她没想到能在自己的演唱会上再遇见我。你不知道我在大屏幕上看见你的时候是什么心情，真的差点哭出来。答应你的愿望后，更是第二天就在微博上迫不及待的官宣了。可紧接着你说你不是我的粉丝，我就只能重新计划，并且不磊落的利用了你的善良。说到这，他笑了笑，才继续说：“博达，现在的你仍是最好的你，我也终于是最好的我了。能大胆的对你说我喜欢你，这感觉真好。我好像想起来了，在我交换的那个高中，隔壁班确实有个胖胖的女孩，当时不少同学说她以前很漂亮，可惜发福了。每天早上去上学，我桌上总会莫名其妙多一瓶水或者酸奶。问了班里的同学，他们都不知道是谁放的。有一次我实在好奇，于是提前半小时去了学校，可只在班级门口捕捉到了一个匆匆离去的身影。现在我才知道她是柳如烟，她竟然是柳如烟。我眼眶不自觉的湿润了，隔着朦胧的泪光和电视里的柳如烟对视，有种时光割裂又重合的光怪陆离感。半晌，我对着电话问：“说完了？”柳如烟轻笑：“还没，最重要的一句还没说。”什么？她深吸一口气，学着我那天的莽夫的语气说：“季博达，你好，结婚吗？”我忍不住咬了咬牙，这人真是，实在有点缺德。我身体放松的靠回沙发上，学着那人当时傲娇的语气答：“结婚不行，但是我可以先和你谈个恋爱什么的。”电视里的女人激动的跳了起来，直播间顿时乱成一团，下一秒直接黑屏，但电话没挂断，那头传出抑制不住的笑声：“等我，我现在去见你。”我被那笑声感染，也笑了起来。这世界上有71条河，每一条都以不同的流速朝不同的方向流淌。河与河之间会发生什么故事呢？遇见柳如烟之前，我想不出，现在我知道了，是关于一条河想变成一条船的故事。